我们公主知道了这件事，特意让小人准备了热水、衣服、换洗，公子请自便。你下次走路小心点，别那么冒冒失失的。好在是遇见我，你要是遇到别人，没这么好说话。是，小人知道了。下去啊你！ 快脱！快脱！你敢？快脱！难道你也有害怕的时候啊？那行，把我衣服还给我，我就当这事儿没发生过。那你让开，我去拿给你。哎呀！你个狡猾的小太监，还想骗我，把衣服脱！好了，我认输了，我去拿给你。哎！你还想骗我？哎呀，来人呐，把他衣服拿。